你的設備需要維修嗎？我們提供免費診斷，我們上門取件和送件，無需致電或出行。維修前先發送報價，你確認後才繼續。簡單、透明、專業，連結在簡介裏。今日我哋會示範如何更換 Dyson Sv17 的原裝電機。首先，確保你已經準備好所有需要的工具，包括螺絲起子、扳手和新電機。開始之前，記得先斷開吸塵器的電源，確保安全。第一步，將吸塵器翻轉，找到底部的螺絲，用螺絲起子拆卸底部的螺絲，然後小心地取下底部蓋。第二步，找到電機的連接線，小心地拔掉連接線，然後用扳手拆卸固定電機的螺絲。記得將螺絲放在安全的地方，不要丟失。第三步，輕輕將舊電機取出，將新電機放入相同的位置。第四步，將剛才拆卸的螺絲固定好，再將連接線重新插回去。第五步，將底部蓋裝回去並固定好螺絲。最後，檢查所有的連接，確保無誤。完成以上步驟後，你的 Dyson Sv17 就應該可以正常運作啦。如果你覺得自己無法完成更換，或者需要進一步的幫助，歡迎聯絡我們。我們提供免費診斷服務，並提供上門取件和送件服務，讓你無需擔心任何麻煩。最後，若你需要維修，我們會在維修前提供報價，讓你清楚了解費用。希望這段教學能夠幫到你，讓你的吸塵器重回最佳狀態。你的設備需要維修嗎？我們提供免費診斷，我們上門取件和送件，無需致電或出行。維修前先發送報價，你確認後才繼續。簡單、透明、專業，連結在簡介裏。